主持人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就轮到霍雪来导读。现在我们就来开始《恭送百孝经》。天地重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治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者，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然，无路皆由孝至德，天将孝子定眼观，人人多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相带孝颜，公伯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，你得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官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欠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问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然，孝在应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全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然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恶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师鳏寡亲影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事薄，孝性温和孝味甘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黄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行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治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
此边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孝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元显化在古宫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莲蝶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桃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朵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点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罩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羊弥勒尊，无妨赐令记下身，说服蓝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绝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百孝经第二遍，天地众孝孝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显，孝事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此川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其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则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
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，女儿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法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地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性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上体亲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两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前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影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黄埔孝青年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死可怜，百汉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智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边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练得十遍千格孝，练得百遍忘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二篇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悲轻，灵宝齐如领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正开悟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，南别两极连中续，稳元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甚至白眼羊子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劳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朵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
北方征吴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数千诸恶挂甲兵，八舅炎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吴方赐令记下身，说服蓝颜归正宗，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霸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诀内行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念，南无天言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冯文信，姓李，洪石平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旨昭阁采纳，圣旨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那或许今天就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前贤、各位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文信讲师读得很棒哦，晚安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，啊，感恩感恩，点观世慈悲，感恩总经理慈悲，感恩啊优秀的前贤大家，晚安，感恩啊感恩父亲的慈悲啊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。里面的各位护林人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神灵镇晚安了，林天进前贤晚安了，大家晚安。晚安了，晚安了。